珍惜每一秒，每一分钟，每一天，珍惜你的缘分。学佛人是不教你们几个消气的方法，其实消气有很多种的方法。当你们在家里生气的时候，首先要离开火场，这个就叫回避。当你的先生在家里砸东西在骂人的时候，你赶紧要到另外一个房间或者外面去走一走，这叫回避。另外一种消气的方法叫倾诉，经常找一些好朋友佛友跟他们倾诉一下自己的苦，然后你就会消气。还有一种叫运动法，经常自己到外面去走一走。还有那就是听佛法、做义工、念经、许愿、放生、学白话佛法。我看这个方法非常好啊。如果在家里还有很多人没学佛的人，他们可以学会换位思考，想通放下，想一想别人会怎么样的感受，你也会想得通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放低自己的幸福底线，与人不一样，你就能活在菩萨的心中。因为每一个人把自己的幸福底线放得太高了，一不能达到就会发脾气、发怒，就会生气。如果你只是把自己的幸福底线放在我每一天能够平平安安，我吃得好，我睡得好，我不要生癌症，我不要跟别人闹，这样你很容易感受到这个世界给你带来的幸福生活呀。所以学佛的人要众善奉行，但是现在很多人小的时候我们长了很多的知识，但是人越长大我们长出了很多的心眼。其实心眼这个东西我们学佛人都要知道，你想多了那就叫小心眼，想少了那叫缺心眼，一直想呢叫死心眼，不想呢就没心眼了。人生烦恼不断，其实很多烦恼并没有你想象的那么严重。台长经常治疗普通病人精神上有问题，我经常幽默地跟他们说，你如果感觉你有忧郁症不要紧，那是因为你不全面了解情况然后才想不通的。你的拖延症是因为你太懒了，你才会去找各种理由拖延。你的强迫症是不该想的你拼命的去想。你的失眠症那是担心太多，或者是你太兴奋了，你根本晚上不困。你的自闭恐惧症是因为没钱、没工作，或在房屋贷款，可能欠钱太多。记住了，一切都会改变的，只要是心理的病，佛法讲无常，几年后的今天一定和你现在的境界那是不一样的。大悲观世音。